来农民抢收燕巢芭乐，现在很贵啊，一颗大概要100元。而虽然目前这个部分的叶菜类的价格回稳，不过青葱的价格是居高不下，每斤逼近300元。拿起大把大把的小黄瓜就往塑胶袋里面塞，婆婆妈妈手刀在菜市场抢购，就怕康瑞台风席卷全台，菜价又得涨。后面台风又要来了，又难讲了，大家心理上总会是觉得他们一直居高不上，不管有没有台风来，台风来了上涨，然后台风过有没有下跌，应该菜价还是会涨啊。对啊，我还是都偏贵一点啊。台风接力来报道，先前凯米和山陀儿台风接连侵袭台湾，造成菜价飙涨，现在贵了3个月的菜价总算恢复平稳，像是高丽菜和小白菜都降到40元以下，至于空心菜和地瓜叶也下降到54元，但还是有些菜的价格居高不下。葱的价格算是一年整年都没有什么降了，最近又更高了一点。你上次做台风来嘛，都被淹水淹到了啦，然后就没有葱了。摊商透露，青葱现在每公斤都要逼近300元，从先前7月初的96块一路飙涨，到8月初先因为凯米变成180元，10月初又因为山陀儿来到215块，葱价持续节节攀升，直到10月底更是逼近300大关。不止菜价波动大，就连蛋价也在涨。这一波跌了10几块哦，这一次才刚涨而已，才刚起步涨3块，不然之前都是一直跌。由于先前国内鸡蛋供过于求，6月下旬蛋价下挫14元，创下近3年新低。不过28号鸡蛋批发价每台斤又调涨3块钱，变成34元。台风席卷，光是买菜就已经很难下手，就连蛋价也要涨，真的有股淡淡的哀伤。记者孙怡、张贤台北采访报道。那个台风4颗小芭乐就快300了，而导致现在的芭乐不是烂果就是长不大，产量直接砍半。咱变成安尼规粒烂的。这就没办，这就根本就无效去。高雄燕巢芭乐果农手上拿起的这一颗已经发黄腐烂，先是7月份的凯米报道惊人雨势，造成根部吸水过多，衍生病害。它的果柄哦，其实这嘛已经凹断了，这嘛顶一颗。没想到10月份的山陀儿风势惊人，不少果柄受损，芭乐根本长不大。伊未伤到咱这个果柄，它伊就正常大。你若伫顶头，还是伫外围的？有凹的果柄呢，基本上伊就是这个粒啊。你看这茶子。高雄燕巢芭乐在中秋过后到农历年前，这个时候吃起来是最爽脆清甜的，但今年台风却接力报道，对南部造成严重灾情，产量已经砍半，剩下50%。如今康瑞又步步紧逼，50%又会往下掉到多少？不敢想象。所以今年芭乐居高不下，那再加上阿伯这风太冷个来吼。基本上应该继续过去啦，跟往年，今年应该是历史天价。今年芭乐的价格从山陀儿台风过后飙涨到最高点时，品质好的每台斤逼近80元，堪称天价。而以零售市场来说，虽然近期彰化陆续盛产，价格有稍微回稳一点，不过几颗买下来还是不便宜。很贵，是非常贵，而且每一种品质是不一样，还有分为帝王芭乐、珍珠芭乐、红心芭乐。就台风过后啊。就变越来越贵啊！爱食唔惊贵，唔茫惊贵。芭乐农靠天吃饭，偏偏产期碰上台风接力报道，只希望康瑞不要造成严重灾情，否则接下来好几期生长出现烂果或折枝的话，恐怕损失惨重。记者胡邦松、吕昭燕、刘云发高雄报道。